我边讲，学生们边学。好，右脚上步，8号位，重心前，斜圈上去，重心下降，插下去，左转身，一个迎面。4号位，右脚上步，两手平托，左转身，膝部下坐，右手盖，左手向8号位刺出去，起立，一边起立，两手交叉，左脚横步，左手在上，一边移重心，左手掏，右手盖，向刺出去，然后是左手盖，右手掏，刺出去3号位，左脚前点，2个圈扎下去，在胸前提上来，左脚后插，右手向前，重心在右脚，移重心，左手刺，右手抽，重心向前，一个横跨大步，右脚盖步，右手反摇，起来上半步提拳，退后，身体向右，一个横步抱球，走下圈，画个立圆，勾脚提圈，蹬脚出去，落步，身体右后转，起来，左手提圈，右手盖，踢，出去，一个抽，请同学们演练。哎，起，上步，这是斜圈，好，身体下沉，向背后刺下去，左转身，一个匀，上步弧圈，回头，一个刺，好的，一边起来，2个圈交叉，注意，一个掏，一个刺，好，右手掏，左手盖，左脚前点，2手砸下去，起来，2手滚开，左脚后退，右手向前，重心在左脚，右脚，好，左手一个手抽，一个手刺，好，重心向前，2手画弧，一个反摇，眼睛看着45度，提圈，注意身体要向右拧，回圈，身体右拧回圈，好的，2手抱球，走下弧线，画个大立圆，好的，勾脚提圈，蹬出去，勾脚蹬，好的，落步，转身，脚尖外展，重心左移，左手立，右手护着胸，拱脚踢，好的，落步，左手刺，右手穿，非常好。起来，这里面它有几个推法，同学们，一个就是勾脚踢，蹬的话也就是勾脚蹬，立在掌蹬；一个是拱脚踢，踢出去。这里面有2个手画立圆，这是很重要。看好了，抱球的时候，它是2个大立圆走下弧线，沉下去。好的，起来，过来，看到吗？再走下弧线，是个斜的，这个走一定要斜的提上去。然后蹬出去的时候，身体向右拧，看到吗？身体一定要向右拧过去啊，这样的话就不好看了。身体一定要右拧。还是抱球开始，走下弧线，好，一甩一提，身体
西向右拧，啥？哎，对了，落步，转身，脚尖外闪，注意，这个手是举的，这个是胸前护胸的，看到吗？斜圈，护着胸，拱脚尖，对，踢，好的，落步，好，这个里面，这个同学错了啊，他这个步子你看，坐下去，是吗？它是一个踏步蹲，所谓的踏步蹲就是两个膝盖相靠，哎，踏步踏，哎，对，非常好，对，这是一个踏步蹲，注意了啊，并不是膝部下坐。好的，再来一遍，把刚才几个要领，好的，从这儿开始，对，起。好的，这是斜圈，下次试试去。好的，身体是前倾，起来，仰体，看到吗？好的，上步突圈，转身，两手，哎，一个抽，一个刺。好的，两手交叉，一个横步过来，对，一边移重心。好的，再过去移重心，很好。这个动作再做一遍，同学们。一手掏，你看，左手是掏出来，也就是左手是外旋，一个是内旋，一个外旋，一个内旋，是吧？因为木兰拳它是五五相融的，所以也可以称为这是一个掏出来的动作，一个是盖，一个是掏，一个盖。好，再来一遍这个动作，预备，从这里开始，对，起，交叉，好的。很好，很好，好，起来。刚才我跟大家说了，圈是圆的，那么它的圈顶是跟着我们的全面走的，全面向前就是向前走，向下就是向下走。那么这个动作，我再给大家练习，大家看好，跟我一起来蹲下去，蹲下去，好。要把它连起来的话，看上去就做的比较花俏啊。其实是个很简单的动作。你看，起来，用腰甩，好的，甩，刺，脚这样连起来。好，从头到尾演练一遍，然后学生背面演练。预备，起，连起来，不要断。好的。下次前倾，好的，仰体，突圈上步，膝部哎，这个是做下去，好，起来哎，漂亮，好的，很好，好，做下去，开，一个脚前手后，好的，重心向前，哎，画大弧，两手反撩，好的。进半步，哎，这个身体也是拧的，眼睛看着45度下面。好的，一个横步，对，好，甩圈，画个立圆，勾，蹬，好的，落，拱脚踢，下去，横